今天咱们接着聊51区。提到51区，大家第一反应就是飞碟和外星人。而传说有飞碟和外星人的地方是位于51区附近的一个叫做 S4的地方。这个 S4基地是在1989年由一名叫做鲍勃·拉扎的人曝光的，也就是51区的第一个揭秘人。鲍勃·拉扎是一个非常传奇的人物，关于他的事情，大家可以去看前面2期关于51区的视频。今天所讲的内容是在鲍勃·拉扎爆料的基础上更进一步的爆料。今天要说的这个人叫尤豪斯。尤豪斯是一名飞行员和航空工程师。他在71岁的时候声称自己曾在1966年至1979年的这段时间里，在51区的 S4基地工作，主要是负责飞碟的试飞和飞碟模拟器操作的工作。这些飞碟模拟器是人类使用外星技术制造的飞碟试验品。同时他还和 S4基地的一名代号叫 J-Rod 的外星人一起工作。这名外星人主要是教人类如何控制飞碟和协助飞碟模拟器的建造。其中一架飞碟是1953年在亚利桑那州坠毁的，但仍然可以正常操控的一架飞碟。当时有4名外星人在里面，全部都活着。他们被带到洛斯阿拉莫斯国家实验室的一个特殊区域，其中一名外星人和人类进行了心电感应沟通。这一次有可能就是后来流传的外星人访谈录。其中一名外星人和他一起在一架飞碟模拟机上训练试飞员，从而可以驾驶这些长相很奇怪的飞行器。这些飞行器是为人类设计的，而不是为外星人设计的。尤豪斯说，飞碟在启动后会形成一个自己的引力场，飞碟不论做任何的飞行动作，里面的人都不会有任何感觉。比如倒着飞，会感觉相对是天和地倒过来，而不是飞碟倒过来了。由于这架飞碟是给身高 1.5 米左右的生物设计的，这架飞碟的设计非常紧凑，所以尤豪斯在里面连手臂都很难伸直。后来人类在外星人的指导下，建造了基于这架飞碟的模拟器。从图上可以看出，这架飞碟就是当时鲍勃·拉扎研究的那架，这也解释了他当时说不清楚这架飞碟的来源。这架飞碟模拟器直径为10米，重18吨。这个模拟器是原版飞碟的缩小版，原型是直径15米，已经去掉了动力装置，只是为了给人类的飞行员训练和试飞用。这架飞碟在飞行的时候不会做过大的机动动作，只是底部的3个重力放大器进行微调。这个飞碟在进入后，正对座位前方的金属墙壁会变成透明的效果。它并不是玻璃的效果，而是像前面完全是空的一样，没有任何的遮挡，并且在透明的区域上面会出现一些奇怪的符号。从座位前方看出去的景观是这样的，一半是外部的景象，一半是显示的符号，应该类似于我们现在的抬头显示。外星人并没有解释这些符号的意义。鲍勃·拉扎也曾经提到过这些符号，并且通过记忆还原了部分符号。飞碟上方像窗户一样的地方，是飞碟最上层的导航舱。那些并不是窗户，而是一些感应装置，用来星际导航使用。由于整架飞碟几乎都可以变成透明，可想而知里面驾驶者的视野会非常好。尤豪斯说，部分外星技术已经运用到了一些秘密研制的飞行器上。世界各地目击到的黑色三角形 UFO 很多都是人类制造的。这名和尤豪斯一起工作的灰人，代号 J-Rod， 是众多灰人种族中的一种，是那4个外星人中的一个，相当于是这些外星人的助手。通过心电感应，他可以直接把这些外星人的话翻译给人类听。他们有一种精神网络，在这个网络上，他们可以和需要的人进行意识上的沟通，而不需要面对面的交谈。尤豪斯知道有6种灰人种族，他们只有共同的一个至高无上的宗教信仰。J-Rod 是一名灰人，身高5尺4寸，大约1米62。他是一名科学翻译。我要是有什么问题，正要告诉他时，他就已经知道我要问什么了，并且有答案了。就会在我脑海里使用我的声音回答我都不用开口，因为他同时还在和其他几千个灰人同时使用心电感应工作。尤豪斯还对 J-Rod 进行了素描，他穿了一件人类的军装衬衫，这完全就是后来人们心中小灰人的形象。皮肤有些皱皱的，严格的说是一种粉灰色，还有些灰人的皮肤是蓝灰色、绿灰色。由于灰人是一种克隆生物体，不清楚这些不同的皮肤颜色是否代表不同的工种或者类型。同时他还公布了一张照片，这个有可能是目前最接近小灰人的照片。这个尤豪斯的爆料和鲍勃·拉扎的爆料基本一致，而且还有更多的细节。在他的描述中，美国空军在51区有一个巨大的地下基地，这些设施包括实验室、进行逆向工程的研究室，以及用于外星生物实体，还有1:1安全房间。这个 S4基地远远不像鲍勃·拉扎说的只有1层，其实有4层。每一层都有你完全想象不到的机密。尤豪斯在采访接受时说的一句话，
当某一天政府真的披露这些信息的时候，我们也不会感到惊讶。而关于这个 S4基地，除了我们知道的拥有飞碟仓库以外，到底还隐藏着什么其他惊天机密呢？下期将还有另外一位重磅的爆料人揭开51区 S4基地的神秘面纱。好了，本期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观看。对此大家怎么看？欢迎在评论区说说你的看法。记得关注我们，点赞收藏不迷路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